事吧。哎呦亲，这是我们天离国的将士，我不能见死不救。真的死了吧？啊，怎么办？又不是溺水，呼吸法能有用吗？算了，先救人。可是，管不了那么多了。救人要紧，原来是你这个小娘们耍了我们啊。你们别过来，别过来，别过来，别过来啊。竟然和低等的人类缔结了种族契约，真是本王子的耻辱！阿古，你不是死了吗？我劝你束手就擒，否则我就杀了他。被摔坏了吧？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啊。愣着干嘛？给我上！中邪了，我也觉得太吓人了，我们跑吧。大哥，你先打他，你对付我干嘛？别在这耍花招。冯女人，你刚才为何要亲我？你以为我想呀？还不是为了救你？救？赶紧把我扶起来！我疯？我疯吗？都给我上！我嫌他们脏，不行吗？那倒也不必。如此说来，我还得感谢你不嫌弃我。你以为你好到哪里去？你只不过跟他们相比，有一股特别的味道，比他们闻起来要舒服。哎，聊够了没有？当我不存在是吧？等我一下。前走。
在魂冲里面待太久了，活动活动筋骨真舒服。魂珠还在那个女人那儿，怎么让她跑了？不是叫你等我吗？这个地方也有四脚蛇。